上接转身摆连。1. 屈左腿下坐，背向右转，双臂捋，出右脚。2. 后背继续右转，握拳。3. 双臂屈肘上举，右拳收在耳侧，左拳收在胸前。4. 后腿蹬，用后背将双拳前冲，圆裆下沉，左拳眼朝右上方，右拳眼朝下。侧面演示。完整演示。左拳变掌，手心向上，后背右转再左转，带动右拳经左掌上穿出，丹田坐在左胯变进步斑斓锤。后面的体式可参阅前面的课件。如风四臂。十字手。收式。双手分开左右下落，与起势相同。重心移到右胯，收左脚，并脚。